大家晚上好，现在这个视频我就来分享一下，如何用 C# 写一个远程桌面的一个控制工具。那现在这个是已经写好了的一个元素，那我先把它拉大最大。那这里我们先远程控制一下它，我们打开比如说计算机，对吧？那我自己电脑的话是 Win11啊，然后它这个是 Win7的，我们都可以操作它的一个硬盘这个就是一个也是，然后讲一下这个怎么实现先把它关了。那第一步的话就是创建一个 Winbone 的一个工厂吧，创建一个 Winbone 的工厂，我们从这个设计开始讲吧。创建一个 Winbone 的工厂，然后从这里的话，打双击这个Phone1这个设置窗口，然后往这里面就拖一个这个微软的这个 RDP 这个 Client Control 这个组件。那怎么添加的呢？右击它，然后点选择项，然后点 COM 组件。这里 COM 组件的话有很多，那你这里的话，我们看到有 RDP 它这个，我选那个版本最高的有 RDP 12、11、10987、65432都有。那我们就选一个吧，你选哪个版本你就用哪个版本就好了。这里选一个然后就点确定，确定之后它就会有。这里就会显示这个组件。那写完这个组件，这里有这个组件的时候，就把它给拖到这里面来。一开始的时候，一开始的话，这个组件的话，它是不是全屏的那它这里有一个属性的一个设置。这个属性设置就是一个 dock， 就是停靠的一个地方。我们找一下它的一个属性 dock build 是填充。那如果说 now 的话，它就是不填充的一个状态。比如说我们一开始的话，你拖过来的话，它是这种是这种情况。那你想要填充满屏的话，就要记属性，然后这里这个变成了一个 build， 这样子填充，那这就完成了这个界面上的一个设计。设计之后的话，那我这里的话，它默认名的是 HMS RDP Client 11 Now Save for Scripting 1这个名字，如果你觉得长的话，就自己重命成为短的 name 这个属性我就没有去命它，我只是做演示。那 OK， 那到这里的话，保存一下对这个桌面的设计之后，我们就点一下右击这个，点查看代码。查看代码的话，我们就这里的话就有一些属性，我们要去设计它。那这一个的话是标题了，那就随便设计。这个标题是哪个标题？这个标题的话就是窗口，窗口上的这个标题了然后RDP name 的话就是为这个组件，为这个 RDP 组件，就在我们设计窗口这个 RDP 组件命一个名而已啦。然后下来的这些信息比较重要，这个 user name 的话是用于什么？远程连接的，就是远程电脑的用户名那这个用户名必须在远程电脑它的一个远程用户的列表里面这一个的话是远程的远程子机的一个 IP。
那这一个的话就是端考啊。如果说远程的，远程桌面的一个端考。那如果说对方改了策略，没有启用这个3389端考，改成其他端考，那这里的话也会跟着响应的改变啊。这个 Smart Setting 就是尺寸的话是自动适应，尺寸自动适应，就是我们打开这个窗口的时候，它默认这个远程桌面窗口是这么小，是吧？那当你把这个窗口给拉大的时候，那它远程的桌面窗口也会跟着变大。这个就是这个 Smart Setting 这个属性的一个作用。这个 Negation Security Layer 的话，这个属性的话就是远程桌面服务端的一个高的选项，就是它启用的一个安全级别吧。然后下面这一个的 Get OCX 的话是一个，也是一个安全设置选项。那这个是用来设置它的一个什么？这个远程。远程连接的什么用户？密码，也就是这个 DEV 这个账户对应的密码啊，这个主机这个 IP 主机对应的这个账户的这个密码。那这个什么，这个 Advanced File Calling Text 这个同样也是密码啊。其实这两个地方都是一个意思，都是用于这个密码来的。那我这里就不写了。然后这个 Color Deep， 这个的话是什么呢？这个就是颜色的一个深度。颜色深度是怎么理解？现在是32位色啊，现在是32位真色彩啊，32位真色彩。那我们启动一下它，这个值越大的话，它就这里面的屏幕就越清晰。我们看到现在32位的话是比较清晰，是吧？那么等一下我把它改成24位看一下。默认它是16位，如果你不设这个值，那么改成24位。OK， 那我们再看一下，我们看一下24位色彩，我们看到这里面的背景图就要出现很明显的齿轮。那如果把它放大的话，这种齿轮的话就看得更明显了。简单的理解，这里就是设置了色彩显示的一个清晰度吧。那我们再把它调成16的话，那就更低。那这个色彩的深浅清晰度的话，直接是跟网络有关。也就是说，如果你的网络不好的解析这个图像不好的时候，你就把它这个色彩深低度调低的话，就会很顺畅。但如果网络很好的情况下的话，建议都是用32位的这个真色彩。你看16位的色彩就更加显得这个就更加不清晰了。OK， 那我们把它关掉，我们把恢复成32位看一下。那么现在再启动看一下。那我们看到现在是32位的话就没有齿轮没有那么明显。那 OK， 那我们再连接一下。那我现在先不启用这个 Enable
create SSP support 这个属性。那我们启动一下，看连接Win11的话，看是什么样的一个情况。那么我们发现会出现一个白屏。那所以说就是Win11的这个，如果连接到Win11的这个客户端的话，我们就需要启用这一个选项。那为了安全起见，不管是什么系统，我们都启用这个选项了。这样子就少去了操作系统的判断的步骤，对吧？那现在我连接Win11啊，对吧？成功了。那把它大一点，那我现在去操控它也是可以，是吧？OK， 那这是什么？哦，这个是虚拟机还是什么？还是图像处理不过来啊？网络的原因嘛。OK， 那么现在的话，我们把这个像素调到64，看一下，调高一点，然后我们看一下啊，64，我们看一下，这样的话就看起来就比较清晰一点。我再把它调到128，看一下。OK， 那我们再启动一下。那我们把它调大一点，我们看一下啊，128位的话就比较接近真实的这个电脑的一个情况了，没有看到齿轮没有看到齿轮。那么打开这个的话，反应也比较顺畅。OK， 那我们还是把它调到默认的这个32吧，因为你这里调色山越高的话，它渲染过来的图片值就越大。我们再看一下32的话，其实也差不多了，32也差不多，然后再把它放最大化，也还可以了。OK， 那我就让它32吧。OK， 那这个视频的话，我们就讲到这里吧。其实这个也就比较简单，因为代码量的话不多代码量不多，但是这些的话其实还可以再进一步优化了。比如说这个 IP 用户名密码做成一个列表，或者从文件里面去读列表来去进行连接控制需要控制的一个远程的一个桌面了。OK， 那我们就先讲到这里吧。